如果我问你15万你可以买到什么车的话，你应该会回答我是 C segment 的 SUV 或者是 C segment 的 sedan， 对不对？但是如果我告诉你德国的豪华行政房车15万就可以买到了，你信不信？其实市场上、很多的二手德国豪华房车售价不到15万令吉而已，这些车款看起来都很气派。那么有哪些车款可以卖到这个便宜的价钱呢？今天呢，我们会带大家去看五款最便宜最值得豪华德国行政房车。 Porsche Panamera 严格来说它是一款 X7 的车型，如果要以定位来说，它的竞争对手应该是 BMW 的8系列 Grand Coupe， 还有这个 Mercedes-Benz 的 S-Class Coupe 这样的车型，所以呢它的新车售价是很恐怖的。之前呢，这个 Porsche Malaysia 就在本地发表了新一代的这个 Panamera， 售价是89万起跳，你可以想象一下这个价钱吗？不过呢，上一代的车型目前在二手市场售价是非常便宜的，十多万令吉你就可以买到一辆 Panamera 哦。我自己去上网找了一下哦，目前这个 Panamera 最便宜的售价只需要14万多一点你就可以买到了，当然这个售价是还没有包括保险那些啦。但是你可以想象吗？Panamera 竟然卖到这种价钱，虽然说年份有一点旧了啦，但是它怎样都还是一辆 Panamera。 如果你想要年份新一点的话，价钱也会高一点，不过也是大概是16、17万就可以买到了。你想一下，开一辆 Panamera 出门是多么拉风。 BMW F15 系列是目前还比较多人开的一款车，虽然说大改款的这个 G35 系列已经发布了一段时间，但是我们以现在的标准去看这个 F15 系列哦，它的设计还是很耐看很帅。我个人也是相当喜欢这个 F15 系列的，原因就是因为它耐看，然后操控好，最重要的是这个 2.0 的涡轮增压引擎踩下去真的是很爽。不过要提醒各位哦，这个 F15 系列要一直到小改款之后才有这个 2.0 的涡轮增压引擎哦。目前二手市场的这个 BMW F15 系列价格是不会太贵了，大概是介于11万令吉到15万令吉之前。其实这个价钱很吸引我啦，我相信很多人跟我一样呢，内心都会有一个 BMW 的梦，就是这辈子怎样都要有一辆 BMW。 不知道你们是不是跟我一样呢？如果你们也是宝马车迷的话，欢迎在影片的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你喜欢宝马哪一个车款哦。如果说你是年纪和我差不多一样的年轻行政人员，那么我们上述讲到的两款车可能就不是那么适合你了。这个是不是代表你就开不到这个便宜的豪华行政房车了呢？ No no no， 其实呢还是有一些车款适合像我们这样年纪的人的。我要推荐的车款呢就是 Mercedes-Benz 的 C180， 它的价格会比前面讲到的两款车款贵一些，但是你去找一找的话，15万令吉以内还是买得到这款车的。虽然 C180 在 C-Class 里面算是比较入门的车型，但是入门并不代表它阳春。 C180 是除了 C43 AMG 以外我最喜欢的 C-Class， 主要的原因就是它的动力虽然是 1.6 的涡轮增压引擎，但是实际上还是不错的，然后它的油耗很低，操控表现也很好，重点是外观很年轻很帅，我个人觉得非常适合我。如果你是那种喜欢设计喜欢操控的人，我相信 C180 同样也很适合你，它的售价也可以接受，所以是相当值得考虑的一款车型哦。 BMW F30 的 318i 同样也是一款价格很亲民的豪华车，它的售价现在大概是11万到13万之间，这个价钱它还买什么 C segment 啦，直接买 BMW 了啦，对不对？而且重点这边要告诉各位的是哦，很多的 F30 318其实还是 under BMW Malaysia 的 warranty， 意思就是你可以享有这个 free service。 这辆车你买回家你只需要公车骑打油保险而已，剩下的全部都是免费的，是不是很划算？这款车和 C180 一样很适合年轻的行政人员。另外呢，如果你很喜欢叫别人加入你的团队的话，这款车其实也是非常适合啦。它搭载的是三缸的 1.5 涡轮增压引擎，虽然在 MVH 的表现上面比不过四缸的引擎，但是呢因为价钱真的太便宜了，所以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去嫌弃太多啦。上面讲到的车款你都觉得很贵，不用紧，我还有一个必杀技。这个必杀技是什么车呢？就是奥迪的 A6 Hybrid。
这辆车以前发布的时候是真的是很红的，因为那个时候啊，马来西亚政府对这个混合动力车款有这个税务的优惠，所以呢，这个 A6 Hybrid 在马来西亚市场卖到的价钱是非常非常便宜的，大概是28万左右。这个价钱当时你只可以买到新的3系列，可是你要知道 A6 是 E segment 哦，它的同级对手是5系列跟 E Class 这样的车型哦，而且当时的 A6 普通版售价是超过30万的，所以呢，全部看到 A6 哇，才卖28万就抢疯了，等车有些等8个月等1年都很正常，甚至还有些人直接去用钱买了对方的这个 booking， 为的就是提早拿车。可是现在呢，这个 A6 Hybrid 的售价是变得非常非常便宜的，只需要8万9万就买得到了。这个8万9万你要去买新车啦，你应该只买到 Honda City 或者 Toyota View 这样的车型。可是现在告诉你8万9万买得到一辆德国的 E segment 房车，你会不会去买呢？不过如果你真的要买这个 A6 Hybrid，可能你要去检查清楚那辆车是不是有问题，因为我的朋友是车主，他跟我分享了他的买车3年里面进了厂4次，每一次都是因为 Hybrid 的问题，所以我相信是因为这个 Hybrid 的问题导致他的这个二手价格那么便宜。但是啊，也有一些车主回馈说，就是 A6 Hybrid 其实我加了那么久也没有问题，所以我相信这个是很看运气的。如果你真的要买这款车，你就必须确定了你的运气是很好的，不然的话买了可能会比较头痛一点。我们说到的这5款车里面呢，售价虽然很便宜，但是除了 BMW F30318i 之外，其他的车可能都没有涡轮地了，所以你要保养的费用应该会很贵，所以这一点呢，也是你要买车的话你必须去注意到的一点。因为买车不仅仅是公车，你还要考虑到它日后的保险啊、维修费用等等。这些车款售价虽然便宜，但是在定位上它还是豪华品牌，豪华品牌的车款一般上维修都不会便宜，所以建议各位，你们要买这辆车之前必须去注意你们可以不可以负担它的维修费用，如果你们可以负担这个维修费用的话，就赶紧下手啦，人生短短几十年，不享受等什么，对不对？以上就是我们这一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不知道你对这5款豪华房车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在影片下方留言跟我们分享哦。 OK， 我是 Ivan， 我们下一期的节目再见，拜拜。